这种乌贼，真的好大只，这比我手掌还大了。这是虾菇吗？长得好大一个，好像异形生物吗？还有这种叫做斑马虾，它是装在保特瓶里面吗？这里的沙滩啊，甚至还有一个非常美丽的名字，叫做风迹沙滩，意思啊就是风在沙滩上面留下足迹的意思。它这个鸡太好吃了，来大家看一下这个昏桃麦卵蛋，昏桃麦卵蛋。Hello， 大家好，我是带你到处去旅游的 Ron。今天啊，我要带你们去逛苗栗的龙凤渔港。位于竹南的龙凤渔港啊，它是一座天然型渔港，也是苗栗有名的观光渔港。这里不仅有着丰富多样的渔场，还有美丽的海岸风光，非常适合全家大小一起来这边旅游。在这里啊，你可以买到新鲜的海产，品尝各种现捞的海味，还可以站在身后的这座帆船观景桥上面，欣赏这里辽阔的海景和大风车，享受这里的徐徐海风。那现在的话，就让我带着你们一起去探索这座龙凤渔港，感受一下苗栗海鲜的热情和美好吧。我公车街舞高。这个什么东西好可爱，粘在上面。好像是螺吗？首先呢，我们来到龙凤渔港的渔货直销中心。这里啊，上午跟下午的时候都有一场可以在这个地方参观渔货的一个拍卖场。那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啊买到各式各样新鲜的海鲜，像是乌鱼、花枝，还有刚刚有看到一些像是尾鱼啊，还有各类的渔货等等。可以现场看到渔民跟渔贩在那边现场叫卖跟竞拍，非常的有趣。那如果你不想要买回家料理啊，可以直接请旁边的店家代为代客烹调，或者是直接到附近的餐厅直接用餐，享受现捞现吃的一个美味。好大的螃蟹哦，1斤600八。我们这边还有各式各样这种新鲜的活蟹、3点蟹，还有白虾。很人性化，就是他们已经在鱼的上面都已经贴好了价格，就是不用现场现称。有时候因为在买的时候怕被人家灌水嘛，他们这种价格公开透明的就很好。然后这边买完之后是直接现场就在旁边就直接做处理了。就是一种新鲜看得见的一种感觉。他们在处理都处理得好利落。这边还有这种大龙虾，一只1900，这边还有这种小一点的1200。这边还有很多奇奇怪怪的贝类，以前都没有看过。1510，然后那个是310的。那他们平常拍卖就是在这个地方，只是我们今天来的时间有点晚了。他们平常就是1点半的时候就会在这个地方做拍卖。我们这边已经好多种类哦，他们就直接在现捕现捞上来之后就直接喊价。拍卖完之后啊，剩下的渔货他们就会放在港边，这样子供大家来选购采买。这边还有这种大小乌贼，第一次看到这种这么大的乌贼，这一尾1000块，那好多哦。看到这种更大的这种乌贼，真的好大只，这比我手掌还大了。然后他们的渔货是真的蛮新鲜的，
他们今天我们刚好问他们的老板，他们说现在的话就是青鱼跟白带鱼会比较多一点，拍卖的时间一般大概就是半个小时就拍卖完了，之后就会拉来旁边的市场里面这样子开始展售。他们这个市场除了刚刚后面那一段他们就是在做展售之外，他们另外一部分这边就是餐饮类的地方，就是你可以直接在那边买完之后过来跟这边的商家还有餐厅跟他们讲说，你看是要代客料理还是在这边现场点餐都可以。而且这个地方其实收视还蛮多的，我看他们这边其实各个种类都有，也不限于海产，像是一般常看到一些壳呆啊、什么烤玉米啊，那他们有一些现烤的一些海产，像是牡蛎、蛤蜊那些，还有虾子，反正种类算是很多的，大家来这边可以细细品味这个地方哦。这鸡包饭呢，好特别哦！看看里面是有包跟鸡皮，哦，它是鸡皮包的饭，是不是？嗯，好特别的东西哦。还有这种面包蟹，面包蟹是什么啊？哇，好大只的螃蟹哦！他们居然还有这种鲨鱼耶！这一只450，还有580的，平常真的很难得可以看到这种种类。哇，他们中间还有算斤的，有些是这种算只的，这种一只1100，上面那种是1斤1200。就是大家看买的时候还是要稍微看一下。还有这种虾菇，原来这是虾菇吗？长得好大一个，好像异形生物吗？长得好特别。还有这种叫做斑马虾，它是装在保特瓶里面吗？太酷了，长得好特别。它是故意一只一只塞进去的吗？750哈。这个可以放几天啊3天可以，就是像放冷藏，冷冻。好。这边还有这种龙虾是泡在冰里的，这种一只比较便宜550，然后旁边这种是950的，不过也蛮大只哎。哇，它这个是章鱼放在袋子里面，这样子包着一袋一袋的，好特别哦！第一次看到章鱼用这样子袋装的。你要几个？一个就好。一款就好了。不要不要买，刚刚才来的海鲜啊。对啊，我刚刚早上有跟你买啊。知道啊。那么这个鱼市场啊，其实整体来说面积不是很大。那它的话就是以市场跟展售中心，还有外围的沙滩作为一个主要的一个结构。等一下的话，我们就会带大家去它外面的沙滩去跟们走走看看。接下来我们来到龙凤渔港的跨海观光桥，这座红色的桥啊，它是龙凤渔港的一大特色。它的外形啊，就像是一艘大帆船一样。据说啊，它是呼应着渔船捕鱼乘风破浪的那种感觉。这座桥它是在2008年的时候才正式启用的。在这座桥上啊，我们可以在上面尽情的散步观景，欣赏辽阔的海景和远方的大风车，享受海风的吹拂。站在这边啊，眺望风景，享受生活中的闲暇时光，也是一种不错的体验。最后啊，穿越这边的景观大桥之后，我们来到了龙凤渔港的沙滩。这里啊是苗栗少数的沙质沙滩，也是龙凤渔港的一大亮点。在这边，你可以站在沙滩上玩沙，享受着海风，拍照看风景，或者是到海边戏水，享受一下海洋带来的乐趣。这里的沙滩啊，甚至还有一个非常美丽的名字，叫做风迹沙滩。意思啊，就是风在沙滩上面留下足迹的意思。很多人在这边啊玩沙、抓螃蟹等等，或者是如果天气好的话，也可以在这个地方看看夕阳余晖。只是我们今天刚刚好比较尴尬一点，天气有点阴阴的，所以啊就是看不到太阳的那种落日余晖的感觉。如果啊天气好的话，站在这个地方看沙滩，吹着海风，迎着沙滩，然后晒着太阳，感觉就是非常的美好。从来没想过沙滩上真的会有风的足迹。
直到我来到了龙凤渔港，这里的沙滩被风吹出了一道道的纹路，像是风在沙上留下的印记。抬头望下海平面，看到一排排的大风车在远方转动，像是守护着这片海域的巨人。这些风车是台湾首座的离岸风力发电厂，因为这些巨人的出现，让这个地方不只是一个美丽的景点，也是一个充满绿色能源的地方。来到龙凤渔港，感受到的是一种平静和满足，这是在城市里难得见到的感觉。感受到了大自然的魅力，也让我对苗栗有了更深刻的印象。很重。那来到龙凤渔港啊，一定要来这边吃这边最正宗新鲜的海鲜。那我们的话就是来到了附近的来龙凤城这边来吃饭。来的时间刚好有一点晚了，现在都已经快要4点了，我们才来这边吃饭。幸好店家还有开，而且店家其实还蛮热情的，刚才进来就在那边各种跟我们讲说什么东西好吃啊，跟我们接待这样子。那我们等一下就来点餐吧。我们刚刚也来这边啊，叫了好几样菜，这边的店家真的是蛮热情。我们一上来，他就说他们这边有免费的鸡油拌饭，跟他们的小菜。小菜的话，通常就是花生碟，炒的还蛮香，它好像就是那种椒盐花生吧，拿来吃一下。哦，花生好脆哦，我觉得蛮香的。那我们刚刚还点了他们的这个芋头米粉，还有他们这边推荐的烤全鸡。然后此外，我们刚才看到说他们有一个特色的菜叫做虾饺货，我好像虾饺货是什么东西？后来去跟店家问了一下，他就说它是辣炒年糕，再加上他们特制的一个酱汁，再跟它上面的全虾这样子拌在一起炒的，听起来就很特别，所以我们就叫了一份，等一下来吃吃看吧。那我们先吃一下他们这个鸡油拌饭，鸡油拌饭就是他们刚刚店员在那边特别跟我们介绍说他们的鸡油啊是特别下去炼出来的油，非常的香。我们来吃一口看看。它鸡油真的蛮好吃的，它鸡油拌上他们那个特殊的那种柴烧的那种香味，烟熏味很浓，就咸咸香香的，哇，还蛮好吃的。我感觉光是这个饭我就可以直接吃2碗。我现在来吃他们这个窑烤全鸡，他们窑烤全鸡啊，一只上来的时候真的好香哦，他们那个柴烧的香味啊扑鼻而来，而且他们的那个酱汁油香油香的，刚刚拿起来的话就是拿起来都还在滴汁，感觉很好吃。我们来吃一口。它这个鸡太好吃了，完全不知道怎么去表达，而且它肉好嫩哦，非常的嫩，就是吃起来是甚至是有点 QQ 软软的那种感觉。然后配上他们的那个酱料，他们酱料其实吃起来蛮特别的。像我虽然是粉料，但是他们的后劲回味还蛮香的，还配上他们的这个鸡皮，他们这鸡皮真的太香了。干嘛？把饭嘛。一下就脱骨，而且他们的那个皮啊，吃起来不会油腻，甚至是还有点回味无穷的那种感觉。它的鸡皮甚至吃起来是有一点点绵密的那种口感，因为好黏哦！我现在一吃下去之后，嘴巴现在都有点黏黏的那种感觉。这个鸡真的是太好吃了，现在一吃下去真的是停都停不下来的那种程度，真的不夸张哦。他们的鸡啊，真的是他们的柴烧味，烧得非常的香。然后就像他们的，我刚刚发现他们那个鸡油，应该就是从这个鸡上面这样子柴烧这样滴下来的那个鸡汁，非常的香，好好吃哦。所以他们这个鸡啊，一定要趁热赶快吃，特别香。我现在吃他们这个椒盐虾，他们椒盐虾刚刚初炸上来的，看起来很脆，而且它虾子其实还蛮大只的，来试试看。它炸得很酥，所以它的那个壳已经可以吃了。这虾头好香哦。刚一咬下去里面那个虾膏，因为它炸得很酥，所以一吃下去之后，它抿出来的那个油脂里面带有那个虾头的香气。它的虾肉啊是非常厚实的那种，吃起来甚至都还有一点脆脆的那种感觉，这虾子非常新鲜。然后再加上因为它的虾壳啊炸过了，所以那个香气一咬就咬出来了。但是口味稍微有一点点重啊，就是它是椒盐的口味，特别适合下饭，等一下多配2碗饭。因为它这个虾子啊，上面还要撒上他们这个大量的蒜头酥在上面，所以吃起来特别香，再加上他们的椒盐特别配。
因为它虾子的汁水很厚，一咬下去它的汁水就蹦出来了，就是吃起来吃到后面不会干不会柴，然后又香又酥，蛮好吃的。真的没想到说这么大只的虾子居然可以直接连壳一起吃掉，而且完全不会刺嘴巴。我们再来吃他们这个叫虾饺货。虾饺货他们刚刚就是说加了秘制的酱汁跟他们的辣炒年糕下去一起炒的，这虾子比刚刚那只虾还大，来吃吃看。它这个味道还蛮特别的，就是有它那种辣炒年糕那种米汁的那种味道，就它吃起来就是淀粉感比较重的那种感觉。但它的肉真的是这个虾的虾肉啊，肉质非常的紧致。好甜哦，就是吃起来它是甜的那种口感，甜甜香香的，还蛮好吃的。它这个肉真的是不一般。那龙凤渔港旁边的鱼货啊，真的是不愧是新鲜现捞第一手的，吃起来特别嫩，好吃。那我们再来吃他们的辣炒年糕。刚刚我们在点菜的时候，老板娘她其实就有在推荐他们这一道，她说没吃过的人可以吃吃看，真的是蛮新奇特别的。那味道其实吃到后面感觉不是很辣炒年糕，它就是有点偏甜口的那种感觉。但因为它的虾子啊非常的新鲜，加上它的虾头里面的那个虾膏啊，它的那个味道是有融合在它的酱汁里面的，所以吃起来特别的鲜甜，还蛮特别的一道菜啊。他们这个大虾的虾头啊，里面锁起来的味道真的是太好吃了，好香哦！就是里面的那个鲜甜味，真的是我不会形容，真的太好吃了。这吃起来超级满足的，因为它两种虾子的吃，好像虾的品种不一样吧？它这种虾子的虾头更大的，虽然说它没办法直接咬进去吃，但是它里面的那个虾头啊，一咬下去之后，它的鲜味是爆出来的，脆脆的香香。我们最后来吃他们店家招牌的芋头米粉。芋头米粉啊，他们老板娘也是特别推荐的。他来的时候，他是上生的米粉跟他们的芋头，还有他们的汤头下去一起煮的。他来的时候，因为它都是生的嘛，所以他就是现场要煮。我们其实陆陆续续大概等了差不多20分钟到30分钟才办法开始吃。煮出来的时候，它那个芋头的香气非常的浓。我们来喝一口汤。它的汤头胡椒味很浓。非常的鲜，它应该是有在放入一些海鲜什么的下去熬那个汤头的。我们来吃一口他们的米粉吧。它这个米粉啊，它是粗的那种米粉，吃起来口感非常够，而且非常它的汤头，它的汤头真的是胡椒味非常的浓郁，再加上他们的芋头啊，应该是大甲的芋头，所以吃起来特别的绵密细致，看绵绵的，一切用筷子就可以直接切断。芋头很帅。这芋头真的蛮香的，一切开它的那个香气就跑出来了，可以吃起来的绵软，它的色香气啊合在一起真的是非常的融合。它唯一的缺点就是真的煮太久了。我们其实吃完饭之后，大概又再等了10几分钟之后才办法开始吃这一道菜。他们家芋头真的好香哦，又绵又香又松。而我发现它白胡椒真的是完全不手软，放的非常的多，所以导致它整个汤头里面非常的暖味，而且又很香。像现在的天气有点凉凉的，吃下这一锅芋头米粉真的是整个身体都暖起来了。那我们来龙凤城就吃饱了，他们家的菜啊真的是完全没有地雷，柴烧鸡的柴烧味非常的浓郁。他们家的鸡肉啊，非常的紧致 Q 弹，椒盐虾也炸得非常的酥脆，全虾都可以吃。芋头米粉里面的胡椒啊，它下得非常的重，冬天来吃上一锅香浓的芋头米粉，真的是相当的暖胃。而且店家的服务态度真的是超级亲切的，就跟好像到家里面吃饭是一样的。那今天的影片啊，差不多就介绍到这边咯。这里啊是一个充满海洋风情和生态魅力的地方，适合全家大小一起来这个地方玩。你可以在这边买到新鲜的海鲜外，还可以漫步在壮观的跨海大桥上，欣赏辽阔的海景跟大风车，或者到沙滩上面去玩玩沙，让海风把你的烦恼都吹走。那这座苗栗的海洋乐园就分享给大家咯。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影片和我鸡头下的龙凤渔港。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啊，请记得帮我点个赞和订阅，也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跟我互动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大家看一下这个昏桃麦卵蛋，昏桃麦卵蛋，